啊，因为学完了一定要练习一下，我才能确认你们都学会了。这是一个我跟女朋友啊去逛街的时候啊，常常遇到的一个状况啊。比如说，我们就在商场随便看一看，然后格力突然看到某一家店，哎，很有意思，进去啊看仔细一点。这时候店员会过来啊，尤其是如果那个店员是这个特别受过训练的，他们会过来，哎，杨小姐有没有什么为您服务的吗？或怎么样介绍啊，产品啊怎么样？我每次都喜欢从旁观察，我发现厉害的销售跟不厉害的销售，这时候就可以看得出来。一般的销售，当然他可能也是时间关系，他就只是把它当成打一份工而已。一般的销售看到有人进来，直接就说："哎，你好，请问怎么称呼，杨小姐吗？哎，我来跟你介绍一下本店最新的产品，或是我跟你介绍一下这是这一季的最新款啊，或者是这一季啊这个最多人喜欢的、最热卖的。"他马上就把重点放在东西身上，可是我会看到另外一种，叫做进来了以后啊，他把重点放在人身上，那时候我就发觉这种人多半都是高手。比如说格力进到他们店里的时候，他第一个问题叫做："哎，小姐怎么称呼啊？杨小姐对不对？哎，杨小姐今天怎么会特别想来我们店里看呢？"一听到问这一句就知道这个家伙是高手了，因为他知道重点不在东西上，重点在于人身上。杨小姐，今天怎么会想来我们店里看呢？我问你，如果是你，你会怎么说？啊，你会怎么说？一种说法叫做"啊，就好奇来看看"，很常见，对不对？啊，杨小姐怎么会来我们这边看呢？好奇来看看。我问你，当对方说"啊，我是好奇来看看"的时候，如果你是店员，你会怎么接？啊，你说："哎呀，看来杨小姐你这个人还挺好奇的。"哦，除了这个还有没有别的说法？如何在这个过程当中让？格力啊，让我女朋友觉得他已经简单做出了一个承诺，他是个什么样的人，能不能在这个最快的时间内建立这个三角形的关系，可以的哦。来，好奇来看看，对不对？我听过最棒的答案叫做："哦，那看来杨小姐，你是个对新东西很感兴趣的人啊，特别好，你看看，因为人家说他好奇来看看嘛，对不对？哦，那看起来杨小姐是个对新东西很感兴趣的人，那难道他会跟你说不是吗？"我都已经说我好奇了，然后先生说："不，我对新东西一点都不感兴趣，我最喜欢看那些旧东西。"不可能嘛！你一定会说："对，我这个人比较想看点新的，我对新东西比较有兴趣啊。"那杨小姐太好了，我们有一样东西你一定会想听想看一看，这是我们这一季出的最新款啊，这别家店都还没有的，我们这边最新来的。你只要这样讲，坦白说，我女朋友就算不想买，她也会怎么样，装的有兴趣的样子去听。为什么？因为他刚开始才跟你承诺了，我是个对新东西感兴趣的人。你现在跟我介绍新东西，我如果不感兴趣，那岂不是自相矛盾吗？所以无论他最后买不买，至少你在介绍的时候，他就会表现出，哦，的确哦，别的地方没看过，他就会做出这件动作，好让他的自我保持一致，对不对？这是一个很简单的方法，从对方既有的行为来看你做出了什么承诺。再举一个例子，来，同样一个练习，我们做第二次，换一个方式，杨小姐。啊，为什么会想要来我们这边看看呢？有没有听过另一种说法叫做"随便看看"？啊，我就随便看看，很常见嘛，对不对？来，我问你，当对方讲"随便看看"的时候，你会怎么说？你会怎么说？"啊，看起来杨小姐你是个挺随便的人呢。"呵，不是吧，对不对？啊，我们那时候线下课也有同学开玩笑说："啊，那看起来杨小姐你是个很闲的人呢。"对，也可以。可是来，我问你，如果是你，你会怎么说？啊？我看过最好的、最有意思的答案是这样子，他说："哎呦，看起来杨小姐你是那种比较喜欢随性的人啊，很好嘛，对不对？你问他为什么会来我们店里看，他说随便看看，你这个动作对不对？我视之为你已经做出了承诺，看来杨小姐你是个比较喜欢随性的人。"你这样一讲完，我女朋友能够怎么说？她说："对啊，不然呢？"不然说："不，我这个人特别喜欢事情有规划，我最讨厌无计划之外的形式。"不可能嘛，对不对？而且很有意思的是，你知道吗？事实上，我女朋友一点都不是随性的人，你懂吗？一点都不是随性的人。她喜欢写那个计划表，她喜欢规划事情。她其实是我认为她是有点洁癖，甚至有点控制欲的人啊，是那个特别喜欢规划事情的那种规划魔人。她一点都不随性。可是我每次好几次了。看到他在店里头，人家问他为什么会进来，他只不过说一句"随便看看"，只要对方接话，哦，看起来杨小姐你是个挺喜欢随性的人啊，他都会说对。为什么？因为我刚才已经讲了，我是来随便看看的，
他会说对，因为这样才能够保持自我一致。我在旁边看了，心都快笑死了。我说你哪里是个喜欢随性的人，可是至少在这个店员面前，至少在此时此刻，至少在这家店里，我女朋友遇到一个情况，叫做我要表现出我是一个喜欢随性的人，很有意思，你懂吗？只要对方做出了承诺，他就必须在你的面前，至少在他的内心维持这个自我一致。当然你说，哎呀，植中学长，你讲的那两题对不对，那个这个是什么随便看看，好奇看看，其实我们会遇到，有时候会遇到很讨厌的回答。是的，放心，我永远正面面对挑战。杨小姐啊，为什么会想来我们店里看看呢？我也听过第三种回答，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叫做什么？不买就看看啊，有够没礼貌的，对不对啊？我不买就来看看。请问这个时候你怎么办？这时候你会怎么说啊？我看过有那种线下课的同学讲啊，杨小姐，那就请你离开啊，不是这样，对不对？你好歹还是得讲个什么嘛，对不对？不买就看看。我问你，当一个人告诉你他不买就看看的时候，你觉得他的行为做出了什么承诺啊？这是一个很考验各位同学的时刻。来，我让你看一下我见过的答案。看来杨小姐，你是个很知道自己要什么的人啊，漂亮，你知道吗？那个店员是高手，他即便得到了对方一个回答，叫做不买就来看看哦，看起来杨小姐你很知道自己要什么。这时候难道我女朋友会答不吗？我刚进这家店里还没看，我就很确定我不买，可见我是一个怎么样知道自己要什么的人。所以这时候说你这样讲我能怎么办？我当然说对啦，不然我还能说不，我从来不知道自己要什么啊，我不知道自己要什么就决定了不买，没有这种人吗？你变成神经病了吗？所以他会说对对对对对。然后那个店员就接了下一句话，那杨小姐，那你喜欢什么呢？太高明了，你知道吗？太高明了。一般的销售员呢，最麻烦的一件事就是叫做这位客户，这位小姐，你喜欢什么？然后他说半天说不出来，他只知道他不要这个，他说不出来他要什么。可是你看那位店员只用一句话就把我蛤蜊怎么样框进了三角形里，叫做杨小姐，看得出来你是一个知道自己要什么的人。哦，对啊对啊，那杨小姐你喜欢的是什么款式？他一讲完，我女朋友势必得说他要什么嘛，对不对？不然你怎么能够对得起人家前一句叫做你是个知道自己要什么的人呢？而他只要讲出了自己要什么，对方就很有可能接，哎呀，那太巧了，你讲的这个，你想要的这一款我们有，对不对？那时候你就得买了。事实上蛤蜊的确也买了啊，因为他没有办法，他必须维持住这个一致。所以来你看很有意思，这就是最典型的被动承诺，从对方已经做出的行为当中来你归纳出他做出了什么承诺。这个习惯啊，你现在在听的时候你在觉得哇好像很难，其实没有那么难。你上课上到这里的时候，你大概已经可以抓到他的诀窍啊，接下来就是练习。而且更重要的是永远记住我这句话，重点不在东西上，重点在人身上。重点不是糖果或苹果，重点在于你是什么人。重点不在于你喜欢我们这款产品有多好，重点在于你是什么人啊！永远把重点放在人身上。而在做出承诺之后呢，我们聊下一个一致性的下一步呢，叫做额外付出。什么叫额外付出啊？它是对于一致性原理的一种比较有点恐怖的应用。来，我们来聊一聊我被骗去忆苦思甜这件事情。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参加过那种就是某一种团建的形式啊，就是全公司被要求去这么横越沙漠啊，在沙漠走个四天三夜啊，或什么三天两夜啊这种啊，我经历过。你知道当时马东老师他们做完奇葩说啊，那也是就是也是很多艺人啊，像甜甜啊、潇潇啊、如今啊，大家都就是一夜之间从就是就变成了所谓的艺人。那当时马老师特别就讲说，就是为了怕大家有大头症啊，我们要去忆苦思甜，我不知道是哪弄来的。好，所以呢他们参加了，就是外头有在办这种团建，就是所有的人要去沙漠里头去走个三天四天的。啊，当时还规定，这个整间公司里头主管以上的都得参加，尤其是艺人，如果要请假，得直接你的假条得马东老师批啊，否则每个人都得参加。所以我们就都去走了。啊，那这特别恐怖的原因是因为，所有去过的人都说啊、哦，
植中老师，你放心，这件事情看起来很辛苦，可是走完之后啊，你会很有收获，你知道吗？很多人去了六趟，每次呢都觉得很有收获，去了六趟，每次走都哭，都感动的哭。你知道我心里都在想说，你妈，对不对？来，我跟各位报告，这是一个最简单的三角形。你那么辛辛苦苦，只要去了走沙漠啊，那你又不承认自己是个傻蛋，你就必须要承认走沙漠是有收获的，听得懂我的意思吗？如果我走沙漠是没收获的，我又去，我岂不是个傻蛋吗？我不是傻蛋，而我又去走了沙漠，因此我只剩下一条路走，就是我得承认这件事情是有收获的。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最简单的三角形原理啊，不是走沙漠有收获啊，是因为它实在太苦了，所以你走完之后你非得让自己有收获啊。我不是这种人啊，我是学这个的，我是教这个的，我从头到尾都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傻叉的行为啊，你懂吗？所以你知道我那时候我的想法叫做，我可以走，可是我拒绝在这个过程当中被你说服啊，被这个行为说服。所以我在沙漠中的每一步，我一边走一边讲，就叫做毫无意义，浪费时间，毫无意义，浪费时间，毫无意义啊！你知道一边走一边这样想是很痛苦的啊，因为很多人一边走一边觉得，哇，我感受到了天地之大啊，我感受到了自己的渺小，只有我一个人在那边毫无意义，浪费时间。可是我为什么要这么做？因为这是我唯一让我自己在自我一致不受到改变的方式啊！我拒绝走完一次沙漠之后就被洗脑。然后后来你知道他们还有办分享会啊，就是大家都走完了之后上台要分享你学到什么。好多人都说在沙漠里头走的这几天，对不对，让我感受到了自己的渺小。我在后面吐槽，我心里想，大哥，你要感受自己的渺小，你去读书啊，你懂吗？你去读书就能感受到自己的渺小，不需要来沙漠走啊。我是不知道你啊，我天天有读书，我永远都感觉自己的渺小，不需要来这一趟啊。啊，这就是我拒绝被改变的过程。可是你知道吗？可是我也完全承认，我也完全承认，你知道，我可以这么做。可这么做真的不是快乐的。对很多人而言，最好的就是我付出了这么多，证明这件事情是对的。我付出了这么多，所以这件事情是有意义的。啊，更多人的想法是这样。我小时候常常会觉得，你有看过那种苦行僧吧？啊，那种就是天主教也有啊，佛教也有，就是那种藉由苦行啊，可能就是什么拿鞭打自己啊，或者是什么一步一跪，就是走两步一跪拜啊，这样子的。我小时候觉得这些苦行、这些苦修，是因为他们虔诚所以才做。我长大之后渐渐理解了，不，他们不是因为虔诚才去苦修，而是苦修让他们变得更虔诚。我都已经付出这么多了，他一定要有佛祖的，你懂吗？我为了这件事情，你看我又吃斋又念佛，终身不进女色，头都剃了，对不对啊？我付出了这么多，然后呢我一步一跪拜啊，一路跪上灵山，我付出了这么多，你现在如果要告诉我这世间没有佛祖，我没有菩萨，我他妈跟你拼了，你懂吗？他一定得要有，我都付出这么多了，上帝怎么可能是假的？我都付出这么多了，怎么可能是没意义的？从广义来看，跟我去走沙漠是一模一样的道理。很多人在恋爱的时候会跟我说，哎呀，志中老师，我跟我男朋友分手了啊，我一直忘不了他，我一直忘不了他，我好痛苦，我脑海里都是他，我忘不掉对方。事实上我都会跟他解释，你不是忘不掉对方，因为会来这样跟我讲的人，十个有九个都是因为你在恋爱当中是属于付出的比较多的一方。你忘不掉的是你的付出，你懂吗？就是你但凡在一恋爱当中你是付出的比较多的那方，分手之后你一定特别痛苦，因为我都付出了这么多，这个爱怎么可能是假的？懂我意思吗？我都付出了这么多，我的感情怎么可能是假的？所以它一定得是真的，不然我岂不就是个傻叉了吗？所以你会特别痛苦。所以我说你这个放心，你现在之所以忘不掉对方，不是因为对方是真的那么好的男人啊，也不是因为对方是什么 Mr. Right， 不是的。你忘不掉对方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你付出太多了，你忘不掉你的付出。事实上你对下一个人、下一个对象同样付出，你也会变得忘不掉对方。事实上我再退一步讲，这位大姐，你把你所有的财产都给我，你信不信你也忘不掉我啊？你付出了这么多，你怎么可能忘得掉我嘛？所以放心，你不是因为对方有什么特异功能，只是因为你付出的比较多啊。而这个我再讲的更严肃一点，你知道，在我们在
世新的时候，我们接触过很多的家暴案例啊，好多的情侣啊，一方被打成那样啊，那很多的太太啊被老公打成那样，你知道吗？你去跟他做辅导，去跟他谈的时候，他会告诉你说，我老公其实会这样打我是因为他还是爱我的啊，我男朋友这样打我是因为他离不开我，是因为他太在意我啊，他是真的爱我的，你知道吗？好多家暴走不出来的人，他们都死心塌地的认为对方一定是爱他的。而你知道这些案例，如果你再仔细问，他们几乎都有一个共同的特色，叫做什么？叫做当年他们的恋情是苦恋。什么意思？就是他找到的这个男朋友当初在一起的时候就不受到家庭的支持，于是呢，他为了跟这个男的在一起，所以呢，跟爸妈可能会说，你这个男的是个渣男，你要跟他分，你不跟他分我就不认你这个女儿啊！你不跟他分我就跟你翻脸啊！多半都是经过这种罗密欧朱丽叶式的这种挣扎，然后他们两个还坚持在一起，那就很恐怖了。因为他会变成叫做，我为了这男的跟我爸妈翻脸，我为了我的男友跟我好友决裂，我为了这个男的，对不对，离开了家乡，或者是被迫跟父母怎么从此不相见。那请问，如果这时候你告诉我我的男友不爱我，那我岂不是傻瓜了吗？所以我男友对我的爱一定是真的，这太恐怖了，我跟各位讲。所以请各位了解，如果你是家长，你发觉你的子女的对象，对不对，你不喜欢，然后你跟他说你再跟他在一起我就断绝关系的时候，你其实是把你的女儿推往地狱，你知道吗？因为付出了这么多才在一起的恋情，它就必然必须是一个重要的恋情，叫做我付出了这么多，这感情怎么可以没有意义呢？我付出了这么多，你现在告诉我的男友是狼心狗肺的，难道我为了一个渣男跟我老妈翻脸吗？难道我当年是为了一个渣男跟我好友决裂吗？难道你现在要我相信我是为了一个渣男而付出了这一切吗？那我不天字第一号大傻瓜吗？我不能接受这件事情。所以自我平衡，他一定不能是渣男，他只是用特殊的方法在爱我，只是他爱我的方式你们这些人不能理解，他非得这么做，太恐怖了，太恐怖了。而你知道吗，什么样的人在家暴当中不会成为就很容易就脱离，就是那种你交了男朋友，你妈觉得不太好，可是他跟你说，女儿啊，你那个男朋友我看真不怎样，可是放心啊，你如果坚持要跟他在一起，你就跟他在一起试试看，不过遇到任何问题啊，回来随时找妈妈，懂我意思吗？我跟你讲，这种人啊，他就不会忍受男友家暴，男友但凡打他一巴掌他就翻脸了，哎，我来这边跟你受这一巴掌的，对不对，回去找妈妈马上就走了，懂我意思吗？这才就不会被家暴的人。所以跟各位报告，在恋爱当中付出太多其实是一件非常危险的事情，因为它会让你觉得这个恋爱非得有意义不可。事实上你想想看啊，你们都听过梁山伯与祝英台的故事吧？梁山伯与祝英台其实是一个美化过后的故事，其实我们把这故事的本质抽出来，就是梁山伯跟祝英台谈了个初恋嘛，对不对，在大学第一次谈恋爱，然后就认定了对方，然后妈妈要把你拆散你不愿意，然后为了对方怎么样跟爸妈翻脸，最后呢宁可变成蝴蝶。好，我跟你讲，变成蝴蝶已经是这个故事的美妙型的版本。我给你想想看，如果梁山伯跟祝英台没有变成蝴蝶，而是祝英台为了跟梁山伯在一起啊，逃离祝家，母女成仇，对不对，然后呢远走高飞到达另外一个城市，这时候如果哪一天梁山伯打了祝英台，你觉得祝英台会怎么想？他一定会觉得山伯还是爱我的，你懂吗？因为我为了他拒绝了马文才，我为了他逃离了我的家乡，我为了他跟我妈翻脸，山伯他一定是爱我的，对不对，就会变成这样，那就会特别惨。所以你要知道，比起态度改变行为啊，其实更多的叫做行为改变态度，就是一旦你付出了，一旦有了具体的行为，那这个行为会开始反向过来改变你对这件事情的看法。很多女生啊，叫做天天给男友做早餐，那男友呢天天吃你的早餐，那我问你，天天做早餐的人跟天天吃早餐的人，请问分手了之后谁更离不开谁啊？谁更想念谁啊？绝对不是那个天天吃早餐的人，你知道吗？好多女生会讲，你看我天天给他做早餐，分手了以后没人给他做早餐了，他一定会很想我，才不会呢。他不会去别的地方吃早餐吗？反而是你会很想他，因为你为这个早餐付出了很多，
比起态度改变行为，更多的是什么？叫做行为改变态度。好，在理解这一点之后，我回来讲当时格力的情况。记不记得我说过，格力差点被骗去柬埔寨，我后来把他拉停了。我怎么阻止他的呢？是我跟他解释了这个情况，叫做重点其实不在于你现在要不要去柬埔寨。你知道在这个三角里头，你得了自我一致啊，你是个跳出舒适圈的人，柬埔寨跳出舒适圈的事，然后你去了柬埔寨，看起来自我一致了，对不对？可是这只是刚开始，只要你去了一次之后，这个三角形会往下延伸，叫做来，你自愿去了柬埔寨，我问你，就有两个边是锁死的。第一个叫做我去了柬埔寨，第二个叫做我是自愿去的，没有人逼我的。这个时候呢，就变成一件事，叫做我问你，自愿去柬埔寨这件事，你觉得有没有收获啊？你看，他就会跟我当时走沙漠一样，我是自愿去的，没人逼我。而去柬埔寨这件事情，对不对？我已经去了，是个事实。那我怎么解释呢？所以我说没有收获，那意思叫做我自愿去了一个没有收获的地方，我是傻蛋吗？不会的，我自愿去的，所以他非得有收获不可。我就会说，去柬埔寨这件事情啊，自费去，让我学到了很多啊，让我了解了房地产，让我感受到了自我的渺小啊，太感激了，太难得宝贵的经验了。那这时候人家问，那我们下一周在马尼拉还有一场，杨小姐你要不要来呢？我问你，那时候来去不去？你就可能就会去了，你懂吗？因为你毕竟是怎么样，是那么有收获的啊，那么让人感动的一次旅程嘛，对不对啊？马尼拉你也去，我跟你讲，你就出不去了，你知道吗？去有，你只要承认它是有收获的，那它就会被不断的复制，这个三角形是没完的。所以我跟他说，你现在还有机会挽回，因为你还没有过度付出，你懂吗？一旦你过度付出，它这个三角形就会刻死在你的脑子里了。付出的越多越强固啊，所以你现在还有机会拉停。所以后来他没去。来，所以来最后跟大家整理一下我们今天的课程。今天我们教的是进阶技巧的最后一个，叫做一致性原理啊。我们首先先解释了什么叫做平衡三角。记住哦，陷入矛盾的时候，人们会主动修正怎么样最薄弱的那一边。然后呢，我们介绍的叫做为了要达成这个一致性原理，让它这个三角启动啊，你要做几件事。第一个叫做做出承诺，它分成主动承诺以及被动承诺。过程中我介绍了两个常见的误区，大家自己看。然后最后有一个，就是如果在做出承诺之后，你想让这个三角威力变得更大，让它额外付出，因为多半不是你的态度改变行为，而是行为改变态度。事实上你要知道，各位，你们现在来上我们的说服课，我知道在这段期间当中很多人都很投入很认真。你知道你投入跟认真，那么认真上这门课的原因是什么呢？当然其中一个原因是因为我上的课上的还不错，对不对？可是另外一个原因是因为上这堂课得付钱，你懂吗？而且付一笔不小的钱，它会让你变得更投入。什么意思？你试试看，如果我今天我这堂说服课全网免费啊，不用花钱就能上，你信不信你就不会那么认真上课了，你就不会那么认真上课了啊。我今天给大家上的课，我们在我们的大学部很多时候也是上给学生的。你知道大学部的学生听到同样的课，他们是会翘课的，你知道吗？啊，为什么？因为对他们而言没花钱嘛，学费不是他付的嘛，他们只会觉得老师上课好累哦，老师今天生病不能来耶，你懂吗？他们的态度是这样。为什么？没付出的时候他们的态度就不会被锁死。相反的，你让这些每一个大学生用他辛辛苦苦打工的钱来付了学费，我跟你讲，他每堂课一定准时到，对不对？我都花了钱了，然后老师迟到一定很生气，哎，我花了钱了，你怎么给我少上了十分钟啊？他们就会很在意啊，行为改变态度。所以来，这就是我们进阶技巧所教的第三种。好，教到这里啊，来，我回顾一下我们的大目录。我们这一段时间来啊，这35天以来，我们上了从什么是说服开始，说服谁，说服什么，到达今天讲的什么说服，我们教了改变的原理，教了基本的三个要素，以及一连串的进阶技巧。这是这段期间以来大家所获得的啊，大家所获得的整体完整的说服。那我很强调，因为这是一个系统性的课程，所以我们教的不是破碎的某一个知识点，
事实上，你们现在以后遇到的所有案例，你都可以从头开始去先想，叫做一，这个案例是用说服解决的吗？第二，这个案例我所面临的对象啊，他是个什么样的听众啊？支持的、中立的或是反对的，他的态度是哪一种？投入还是怀疑？然后再想，我希望他改变成什么样啊？我的目的是希望促成行动，帮助他摄入，让他觉得这件事情跟他有关，还是想办法消解他的怀疑啊？甚至希望他能够消解他的反抗、道歉。每一个不同的目标在你设定之后，我们才会进到下半段，叫做我设定了这个目标，我用什么方法来达成啊？当我在面对他的时候，我身上的标签是什么？我对他而言是专业的还是诚实的还是讨喜的啊？当我在使用技巧的时候，我希望要做到的是什么？我用互惠的方式来做开启，我用自我一致的方式来加强他的怎么样自我说服，我用什么样的手段来达成？这整个是一整套的技术。那我们在这一段期间当中，大家很辛苦，我们一起走过了这一连串。那我知道每个人都还会写作业啊，我们到了最后的最后也是叮咛大家要记得写作业。那我们的说服课就到这边结束，谢谢大家。